这节课呢，我们来学习一下儿科肺系疾病中的咳嗽啊。我们先看看咳嗽的概述。那什么是咳嗽呢？我们都知道啊，就是以咳嗽为主要症状的这类疾病，中医呢就可以把它诊断为咳嗽。我们中医认为这个咳和嗽呢，它本身是有一些区别的，有声但是没有痰的叫什么？叫咳。那有痰但是没有什么声音的就是你光吐痰这种叫什么？叫嗽。但是通常这个咳和嗽都是相伴而生的所以什么呀？所以把它统称为咳嗽也就是说有声又有痰但是在临床上，他把这个没有痰只有声，或者是没有声只有痰的我们也一般就把它统称为咳嗽了。小儿的咳嗽呢，它和成人一样有外感和内伤这两个分类大的分类，这两个分类肯定是要知道的。临床上一般是，尤其是对小孩来说那么外感咳嗽呢大于内伤咳嗽这个必须要知道咳嗽不管是成人也好还是儿科也好它要分外感和内伤。好，那我们看一下咳嗽的病因病机，它的主要病因分外因和内因外因呢主要是感受风邪，内因呢是因为脾和肺虚弱那么这两个呢脏腑呢都跟我们的咳嗽有关。病变部位主要是在肺常常又涉及到脾为什么跟脾有关呢？首先我们说它这个咳嗽它感受风邪是因它什么？是因为它这个气虚导致的胃外功能失职或者说失固，对不对？而这个气虚跟什么有关一就是跟肺气有关再者就是跟我们说的这个脾气有关因为这个脾气它是属于什么？属于中气涉及到脾，病位涉及到脾是因为什么？是因为脾可以生痰它的基本病机是肺湿宣肃因为肺湿宣肃才会出现咳或者是肃因为它是气道的一个气机的反应。好，那我们看一下它的诊断要点这个诊断要点呢，从病史上来说，常见于气候变化的时候，比如说冬天春天这种稍微冷的时候，并且呢多有感冒病史，也就是说有感冒发展过来的多。临床表现呢就是以咳嗽咳痰为主要症状。那辅助检查呢，我们西医的一些检查，你比如说像 X 线检查，这个 X 线呢纹理肺纹理可以有增粗模糊那肺门影可以有增大但它也只限于什么？仅限于肺纹理增粗限于肺门影。好，那么血常规呢？如果是病毒感染的这个白细胞总数呢就正常甚至是偏低。如果是细菌感染呢白细胞就升高或者是中性粒细胞也升高。还有就是病原学检查那么比如说它帮我们判断这是一个病毒感染我们可以做病毒分离。如果是支原体感染呢，我们可以查血的这个支原体抗体IgG、IgM 检测，还可以做痰培养痰培养主要是针对细菌的这是我们针对咳嗽的诊断其实就中医来讲诊断咳嗽非常简单，对吧有这一条就足够了那么我们为了在治疗的时候更加有效所以可以配合西医的血常规病原学检查，甚至呢如果怀疑肺上有问题的可以查 X 线。那我们接下来再看一下鉴别诊断这个咳嗽呢它主要是和肺系的一些疾病去鉴别比如说和肺炎喘嗽来鉴别。肺炎喘嗽呢我们后面会讲到它的临床表现是什么呢？是有发热这是第一条，有发热，然后呢有咳嗽所以我们才要跟咳嗽鉴别，对吧？但是它同时还伴有气喘和痰壅，也就是说它的症状要比咳嗽更复杂它不但有咳嗽，它还伴有发热，伴有喘憋伴有痰伴有痰。另外在听诊上，在这个吸气末呢可以闻到一些细湿络音细湿络音。我们的咳嗽呢也可以闻到这种干络音或者湿络音，但一般是什么？是粗的它这个是中细湿络音。X 线检查可以看到肺纹理增粗紊乱然后什么？还有斑片状影这就提示什么呀？这就提示它的病变部位在往里走，对吧比如说我们这个肺我们这个气管支气管，然后两边的这个肺组织。那如果说咳嗽这个病它的这个病变部位在气管和支气管，可是到了肺炎喘促就已经到了什么？到了我们的这个肺泡或者是远端的这个气道。这是从位置上来讲从它本身这个肺的位置上来讲。第二点呢我们说如果从我们中医的这个病理上来讲那么感冒他说肺胃其实更倾向于什么？倾向于胃，对吧当然我们指的是外感倾向于外面。可是到了肺炎喘促它已经是它这个病变部位虽然还在肺，但是已经什么？已经向里走了那么从病变的这个转化来讲病变的这个进展来讲咳嗽可以发展为肺炎喘促，对吧就像感冒可以发展为咳嗽一样
啊，咳嗽呢也可以发展为肺炎喘嗽，所以这个肺炎喘嗽啊，它要比咳嗽要重。好，这是它的鉴别。那么还有原发性肺结核，这个鉴别起来就简单了啊，因为原发性肺结核呢，首先它病程一般比较长啊，然后它伴有的这个症状也比较典型。你比如说它会有低热，还有盗汗啊，除了咳嗽还有低热盗汗，甚至什么，甚至咳血，对吧？啊，这样的临床表现啊，然后有结核病的接触史啊，还有就是结核菌素试验阳性啊，这个气道排出物可以找到结核菌，这个可以帮我们确诊，对吧？还有就是这个胸部 X 线呢，它的显示也是比较有特点的啊，能看到这种结核改变。支气管纤维支气管镜呢，也可以啊看到这个结核病变啊，这是特点比较明显的。另外一个是支气管异物啊，因为如果有异物吸入气道的话，它也会出现这个咳嗽，但是这个咳嗽它会是呛咳，突然出现的剧烈的咳嗽啊，然后呢一般会有明确的异物吸入史。另外 X 线检查可以看到纵隔摆动啊，纤维支气管镜呢可以看到异物，所以就可以帮助我们确诊啊，这是它的鉴别诊断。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辨证论治。辨证要点啊，我们说了咳嗽啊，不管成人还是儿童啊，必须要辨是外感还是内伤啊，然后再去辨寒热虚实。治疗原则啊就是宣通肺气啊，因为它主要的病机就是肺气失去宣降啊，所以宣通肺气就可以了。我们来看看具体的症型啊，那么先看外感咳嗽的第一个症型是风寒咳嗽。风寒咳嗽呢，常常是由风寒感冒发展而来的啊，它的表现啊以咳嗽为主，同时再伴有什么？再伴有风寒感冒的症状就可以了，你就可以诊断为风寒咳嗽了啊。那么包括这个舌脉也都是风寒感冒一样的，治疗我们就疏风散寒，对吧？跟治疗感冒原则差不多，但是你要加一个什么？加一个宣肺止咳啊，因为毕竟它是以咳嗽为主症的我们可以用杏苏散或者是金飞草散都可以。那么再看第二个是风热咳嗽这个风热咳嗽呢常常是由风热感冒发展过来的，它的表现以咳嗽为主，然后再伴有风热感冒的特点你像流浊涕口渴咽痛、发热恶风、头痛微汗出，这个痰一定是黄的，对吧？黄的为什么呀？因为这是一个热症舌红苔薄黄液体是热症，脉是浮硕的刚刚这个风寒感冒它这个脉就是浮紧的，对吧？跟风寒感冒是一样的。好，再看风热感冒、风热咳嗽，它的治法疏风解热，然后呢再加上宣肺止咳就可以了。用桑菊饮桑菊饮我们就是用来治疗风热感冒的咳嗽症的。如果咳嗽比较重，那说明什么？说明里热重那你加上麻杏石甘汤合上麻杏石甘汤。如果咳嗽痰比较多那我们再加重化痰的治疗就可以了，瓜蒌皮葶苈子。好，再看风燥咳嗽症那这个风燥咳嗽呢，就是以燥邪为主的，对吧？燥邪有什么特点呢？首先痰肯定是少的，或者是痰黏不易卡出来，甚至就无痰。然后其他再伴有燥症的特点，你比如说鼻燥、咽干、口干咽痒、皮肤干燥各种燥的表现当然它也要伴有表症的特点，对吧？你像这个发热、鼻塞、咽痛这些表症的特点。好，大便也是干的也是干燥苔呢也是干燥，这都是给你一种让你一下子就能看出来这是一个风燥症。我们治疗就疏风清肺，然后再润燥止咳用的是清燥救肺汤，或者是桑杏汤都可以。那接下来我们再看看内伤咳嗽内伤咳嗽主要是什么？主要是第一个是痰热咳嗽。痰热咳嗽呢，它的特点就是既有痰又有热，二者的严重程度是差不多的你比如说它咳嗽痰多，然后颜色又黄你一看就是热症，对吧？粘稠这也是热症。然后呢，甚至喉间痰鸣。好，这是给你一些个痰的表现了。那再加上热的发热口渴烦躁不安，大便干结，小便短黄舌红苔黄腻。黄腻有热又有痰，对吧？黄提示有热腻提示有痰，脉滑硕也是一样的。好，我们就清热化痰，然后宣肺止咳，用的是清津化痰汤或者是清气化痰汤都可以如果热比较明显，那你就加重一些清热的药物，生石膏、知母。如果是大便干结明显的加这个瓜蒌大黄。好，再看第二个是痰湿咳嗽症。痰湿咳嗽症就是它只有痰的表现没有热症的表现这个痰呢，痰多，但是颜色是什么呢？是白的质地是什么？是清晰的。这个清晰是什么？
是痰本身的质地啊，痰本身的质地。我们说的这个痰如果粘稠，那是因为热邪煎灼了这个痰液啊，变得粘稠了。如果纯粹的就是一个痰湿，没有热象的话啊，它这个痰都是清晰的啊，非常好咳出来。然后再加上胸闷、纳呆、困倦、乏力啊，这是湿邪的表现；舌红苔白腻，痰湿的表现；脉滑啊，痰湿的表现；燥湿化痰，宣肺止咳啊。二陈汤典型的治疗湿痰的一个代表方。好，第三个是气虚咳嗽症啊。那这个气虚咳嗽症呢，就伴有气虚的表现。首先，凡是虚症啊，都要什么呀？时间久啊，反复不已。然后再加上我们说的面白无华啊，这个气短懒言声音低微。自汗畏寒，平素容易感冒，都是气虚的表现，包括舌淡嫩、边有齿痕啊，脉细无力。治法呢，我们就去补气，对吧？益气化痰啊。我们说这个咳嗽或者说痰，最主要关系比较密切的就是肺和脾啊，所以就健脾补肺啊，用什么六君子汤啊，既可以健脾补肺，又可以化痰，六君子汤。好，再看阴虚咳嗽症啊，那就是在咳嗽的基础上伴有阴虚的症状，对吧？阴虚有什么症状？既然已经阴虚了，那它肯定是干咳无痰，或者是痰少而黏啊，甚至痰中带血啊。总之这个痰啊不多，不容易咳出来，然后再伴有阴虚的表现，盗汗、潮热啊，手足心热，舌红少苔，脉细数，对吧？这都是典型的阴虚的特点啊。那治疗就滋阴啊，润燥、养阴、清肺，用的是沙参麦冬汤啊，养阴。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咳嗽的预防与调护啊。那从预防角度上来讲呢，无非就是这么几点啊。第一个啊，增强体质，对吧？提高我们人体的正气啊。第二个就是什么呀？就是避免这个外邪啊，避免感受外邪，预防。还有就是减少一些不良的刺激啊，主要是针对气道的刺激啊。那么如果已经生成了咳嗽啊，那就注意调护。这个调护呢，首先从环境上来讲啊，还有这个跟这个什么空气啊，它的温湿度啊。那么从体位上来讲，我们肯定要有一个利于痰向外排出的这么一个体位啊，经常变换它，拍打后背。饮食上来讲啊，清淡易于消化，对吧？多饮水啊，这基本上是所有患病的这个病患啊都应该注意的一些方面啊。那饮食呢，不要吃一些刺激的啊，这个过咸、过甜、生冷啊，不容易消化的啊。还有就是对小孩来说呢，因为咳嗽的时候啊，有可能会引起呛咳啊，所以这个时候应该停止喂食或者是禁食。我们看一下相关的习题。小儿咳嗽的主要外因啊，这种凡是涉及到外因的啊，涉及到外邪的，大家都选风邪就对了啊。风为百病之长。小儿咳嗽的主要内因啊，那就是肺脾虚弱啊，答案选 A。小儿咳嗽外感风寒症的主要症状是什么啊？他提到了风寒症，对吧？所以我们首先啊，你这个 B 就不要选了啊，因为他说痰黄啊。另外呢A 也不能选，因为干咳无痰啊，要么是燥咳，要么是阴虚咳嗽。所以这道题呢，我们就要在 C、D、E 中选啊。这个选哪个呢？要选 E。为什么选 E 呢？啊，答案选 E， 在于我们要在治疗咳嗽的时候要辨什么？要辨外感还是内伤，对吧？啊，外感和内伤。而这里面哪个能提示我们这是一个外感症呢？啊，就是这个生重咽痒啊，这能提示我们这是一个外感症，所以答案选 E 啊。而 C、D 呢，这是更像是一个内伤中的痰湿咳嗽。小儿痰热咳嗽的主要症状啊，那么痰热咳嗽啊，这个就好选了，只有这个 B 选项带了一个痰热的表现，对吧？黄啊，痰黄粘稠，所以答案选 B。患儿3岁，咳嗽频作，生重咽痒，痰白清晰啊。那痰白清晰啊，肯定不是热症了。你像这个热症啊，风热咳嗽、痰热咳嗽啊，就不要去选了。然后鼻流清涕、恶寒、无汗、发热、头痛，这是什么呀？这是表症的特点，对吧？啊，所以啊，像 E 选项啊这种里症的就不要选了。那它到底是一个风燥咳嗽还是一个风寒咳嗽呢？很显然这不是燥症，对吧？因为他说痰白清晰啊，不是燥症。啊，所以 A 啊，风寒咳嗽，我们从它的舌苔脉象啊，也可以选出来。这道题呢，跟上一道题的题干是一样的，它问的是治法，也就是对风寒咳嗽治法是什么呢？那风寒咳嗽我们要什么呀？要疏风散寒，对吧？宣肺止咳啊，所以答案选 C。好，这道题他说发病季节是秋季啊，秋季是什么呀？是干燥的季节啊，所以啊，你首先要想啊，这可能考的是一个燥症，咳嗽痰少，鼻炎。干燥啊，果然是个燥症啊。那这个症候啊，你看哪个带燥，你就选哪个就可以了啊。答案选 C。
好，患24岁啊，平素易感冒啊，平素易感冒给你的第一想法是什么？是这个人是个什么气虚症，对吧？啊，气虚嘛，才容易出现败感症，反复的感冒。后面的这些个气短、懒言、声音低微，还有这个自汗、盗汗啊，都支持这是一个气虚。好，那我们看看啊，哪个是益气的，你就选哪个就可以了啊。答案选 A 啊 ，A 是益气的。患者男2岁啊，咳嗽频作，咽痒声重，痰白清稀，鼻塞流清涕。好，看到鼻塞流清涕啊，那这是一个风寒症，对吧？包括恶寒无汗啊，也支持这是一个风寒症。风寒症的咳嗽啊，我们选哪个？我们选 D 啊，性苏散。本节课的内容我们就介绍完了，感谢大家的关注。